你们原称与剧组戏外真一点都装不了，从来没觉得尊嘟假嘟这个梗这么好效果。你用云微山的语气说一遍尊嘟假嘟。我拿云微山出来，你等我一下。尊嘟假嘟。尊嘟假嘟什么啦，你这个尊嘟假嘟就不像公子语，要深情的那种。哦，要深情啊，对啊。看得出来欣欣是忍不了一点，那你就说今晚来收看，一定要准时收看原剧。这没多没意思，没多有意思的。你就是说大家好，嘟嘟嘟嘟，摸摸摸。你说云姑娘，你尊嘟爱我吗？云姑娘，你尊嘟爱我吗？尊嘟爱果然熟人局就是有梗，我实在是忍不住，你知道吗？我每次看那些弹幕都快笑死了。是啊，全整。我叫张林克，我演的叫公子羽，不叫牛牛。你自己觉得，你觉得最搞笑的弹幕是什么？最搞笑的弹幕，全是牛牛干啥，牛牛干啥，我这戏都看不进去了。有时候开始弹幕，有人弹幕说，他说辛苦了，水牛君。然后呢，下面人说不是水牛仙君。牛牛，你说你惹他干嘛？再来一遍吧。我擦表这已经过了很多年了，那你唱一首戒烟啊。唱了几月，唱了几百，你却不问。就是你知道吗，这就是熟人，熟人的东西都知道。战术最快的张林鹤质疑牛牛，理解牛牛，成为牛牛，比个心吧，比心。哎，牛牛应该这么比。牛牛来了。要不说你俩是好兄弟呢。好好的帅哥怎么就长了张嘴？满庆红。开放爷张嘴说话的冲击力不亚于水牛戒烟。我还戒条啦，我还戒条啦，把腰里的，但是还在整呢。抱抱定的是装的，俊傲高冷，来来来，过来，来了，来了来了，马上就来了。还不很公三啊？再次验证了独尾只对真嫂子破防。你在听吗？你在听吗？你俩现在你们拍吧。你 happy 我不 happy。 拍吧。微粉看见正主 CP 同框 be like。 你 happy 我不 happy。 精神状态简直是在演我本人。别拍了，别拍了，跟你说别拍了，不拍了行不行？是不是帅哥都必须会这个运镜？看得出来田嘉瑞真没想过自己会火。妹妹，你喜欢水果摊、零食摊、烧烤摊，还是我这个老头？